瞠目结舌，年轻女子为何对陌生路人拳脚相加？你凭什么手铐我？快点来看！就为那种失去理智。阴差阳错，年轻男子卡在公交车底，生死未卜。人还在车底下，我们现在就是跟死神在赛跑。离奇车祸，肇事司机为何在现场胡搅蛮缠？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我在现场。我是深圳交警熊从军。一名女子半夜交通肇事后逃逸，一名男子将其拦停，这名女子却对这名男子拳打脚踢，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在现场。是你，你凭什么手铐我啊？红啊！你凭什么手铐我？快点来看，这人变大呀！可能继续啊，哄我的人什么，你们都给我记着，除非你们不在人。在现场，我们可以看到，这名女司机一直在辱骂交警，反抗交警执法，甚至将正在执法的交警咬伤、抓伤。最终，在几名交警的共同努力下，才将其带回交警大队进行调查。那么，这个疯狂的女司机是谁？这起事故又是怎么回事呢？下班时期间，经过那个首镇街商街。新村路口时，看到一部小车上了一个阿姨。我当时是看了一下那个监控，那个监控上面显示那个车辆开得还很快，人是直接挂在车上的。当时是那车突然启动，那阿姨马上就爬到那个窗口上挂在车上了。当时车马上加速离开。我看到这个情况，我马上就追上去了。从一个住宅小区门口的监控录像中，我们看到，交警将肇事车辆拦截下来后，向肇事车辆中的司机出示了证件，但肇事的女司机及车上的男乘客不但不配合调查，甚至还对交警拳打脚踢。当交警想要将肇事女司机暂扣到保安室时，他居然拿起保安室里的水杯砸向了交警。紧接着，在肇事车辆内男乘客的配合下，女司机开车冲进了小区。听说是你们从草丛里面把他给揪出来了，是吧？是的。那揪出来了以后，他配合吗？不配合，还把我的同事，曾警官的手给咬伤了。在与这名肇事女司机接触时，执勤交警发现她身上酒气冲天，非常兴奋。交警对她进行了血样检测，发现这名女士血液中酒精含量竟然高达每100毫升147.66毫克。更加离谱的是，第二天，在这名女士酒醒之后，她全然不知自己酒醉后的所作所为，这是多么的荒唐！迷迷糊糊，你知道你干了些什么事儿吗？很恐怖的事儿，不是像你这么大年纪的女孩子能干出来的。觉得好像做梦一样。我也不知道我喝了多少，吃饭的时候就跟他们拼命喝，拼命喝。因为我喝醉酒之后，就会那种失去理智。在医院，我们看到了这起事故中的受害者顾阿姨，她全身多处软组织受伤，头部的伤口十分明显。这次意外也给她的家人带来了深深的伤痛。你跟你妈妈说，肇事司机我们找到了，他会受到相应的处罚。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133条规定，交通运输肇事后逃逸或者有其他特别恶劣情节的，处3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同时，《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修正案9中明确规定，暴力袭击正在依法执行职务的人民警察的，依照第1款的规定从重处罚。第1款的处罚内容为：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管制或者罚金。中国人聚会总喜欢用酒来助兴，来喝点小酒，但是聚会的时候喝多了酒就容易出状况。就比方说前天这位女司机喝多了酒，从一位正常的女孩变成了一个疯女，变成了一个无敌女，天下唯我独尊，于是闯下了弥天大祸。刚才我们也是去医院呢，是看过了这个受害者的女儿哭的那叫一个伤心啊，哭得我心都碎了。大家看完这个无敌女当天晚上的这种表现，再来看一看这个受害者的伤情，你还愿意喝酒开车吗？你来把你车给拖过去。我也不知道这不这，大哥。难道也不知道你们
动，你不动，你躺这儿，躺好，躺好。大家好，我是南京交警王红旗。2015年3月12日，在南京市秦淮区应天大街，一个青年男子深陷公交车底下，生死未卜。我在现场。我现在是在应天大街，就是靠中华门这一段。刚才对讲机里面说这边发生一起交通事故，咱们看到126号公交车停在这儿，后面2只鞋，边上还有一叉车，撞人了，而且这个人现在还在这个公交车的车底下，还没出来呢，几乎在正中间。人现在怎么样？不太好。现在车它弄不动，它太大了是吧？这铲车太小了，后轮都翘起来了。人现在怎么样？人现在还好。压住了，稍微压住了。要是车子再往前面走一点，它那个挂到那个电瓶那边就还好，停的正好，看那边，正好这个位置稍高一点，稍微高一点，还好他那个驾驶员反应及时，要是再慢一点就直接挂上去。交警在赶到事发现场时，发现一位身穿红色上衣的男子卡在一辆公交车的车底，无法动弹，男子的伤情也不得而知。眼下当务之急就是立即将他从车下救出来。随后赶来的急救人员和消防队员也迅速投入到救援行动中。大一点的千斤顶，大一点的千斤顶找修理厂。我提醒防止一个事儿，就是顶起来一点以后，砰当落下来。顶一点再垫一点，顶一点垫一点。我们现在就是跟死神在赛跑，人还在车底下。目前呢，生命体征都是有的，还可以跟他交流，神志也有，但是还能撑多长时间不清楚。现在人在里面，咱们医护人员也没有法对他进行全面的一些检查，所以现在当务之急，抓紧时间救人。此时受伤男子已经被困在车下近20分钟，情况十分危急。救援人员尝试利用千斤顶将公交车撑起，与此同时，医护人员也在不停地检测被困男子的生命体征。人现在神志怎么样？神志还清楚是吧？胸部外伤，胸部外伤，胸闷气喘，就怕他拖动的时候造成2次伤害，所以说我们尽量垫高一点。平拖就让他垂直的往上升。我怕他胸部受到那个车底的压，从头这边拖。你手上都是血，他出血了是吧？头出血了。给他吸着氧先吸氧。对，神志清楚，我们护士一直在跟他沟通。咱们看呢，这个施救的我们空间非常的狭窄，对这个施救作业很不利，带来很多麻烦。这还得把这个咱们平时看到这个绿化、这灌木全部要砍掉，然后人才能站进去。本身这个车子比较靠左。我们现在看到的是用气垫把这个车子给托起来，能抬高多少呢？我们它最大限度也就2-3厘米吧。2-3厘米。一个是时间的问题，还有一个救援太复杂了。这个救援。它里面有多大空间？身上还有人，就光那边。此时，这名男子已经被困在车下将近30分钟。由于无法进一步治疗，男子的伤情随时都可能加重。更加令人心奇的是，救援人员遇到了一个难题：由于公交车太重，千斤顶只能将其抬高3厘米，这个高度根本不足以将被困男子从车底救出。就在这时，一辆被调来增援的吊车赶到了现场，被困人员能否被成功救出呢？当心点，砸玻璃时候注意点，那边有人啊！现在开始起吊了。好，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车已经掉下来了。现在这个救护人员和消防正在往他身下去塞担架。慢点拖，慢点拖。忍一下，忍一下，人家就出来了。能说话。他现在干什么？他现在？他就头喊疼，头流血了。里面有人推着。好。经过1个小时的生死救援，这名男子终于被救了出来。随后，他立即被送往附近的医院接受进一步治疗。然而，我们也提出疑问：这位男子是如何被卷入公交车底的呢？值得注意的是，在公交车后方不远处停放着一辆蓝色小轿车。小轿车左前门旁边还卡着一辆电动车，被卷入公交车底的男子是否和这2辆车有关系呢？
你当时是什么情况？你跟我说一下呢？当时我从医院过来的时候，先看到一个电动车的，然后电动车速度快吗？很快。他超你的还是？他没有超，因为我前面就看到他了，所以我就怕电动车有什么东西，所以就很窄了这个路。对，我就贴着左边走。我整个车头过去以后，我听到声音以后看到这里，看有车子倒着了。啊。然后我感觉我车子底下有东西，所以我赶快就刹车了。你都不知道他是从前面进来的还是从侧面进来的？对，我不知道，但是我感觉他肯定不是从我前面进去的，因为我当时也不一定，因为你车子高啊。这个车是谁开的？您开的是吧？当时什么情况？什么情况？就是让我车停个地方，我准备要下车了，我看看后面没人事子嘛。后来我准备下车开门了，门一开，他跑出来这个顶门上一下子撞。你看了没车，怎么会突然冒出来呢？是啊，他问题是他不是从上边，他速度快，后面跟着126辆一个车子，他速度更快，一下带过来了。正好他倒地，哎，一下带过来了。通过调取事发现场附近的监控资料，我们找到了事发原因。原来在此之前，这辆蓝色的小轿车停靠在道路的右侧，随后事故中的公交车驶入了画面。被树枝遮挡的位置，也就是公交车右侧，紧邻着一辆快速行驶的电动车。电动车驾驶人就是后来被卷入车体的男子。由于道路狭窄，电动车几乎是紧贴着蓝色轿车行驶着。就在公交车驶进蓝色轿车时，轿车司机突然打开了车门，电动车驾驶员来不及躲避，被撞飞了出去。后方驶来的公交车由于存在视线盲区，也没有看到他。就这样，电动车驾驶人从公交车车头处被卷入了车底。万幸的是，他并没有受到公交车车轮的碾压，否则后果不堪设想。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实施条例》第63条第4项之规定，车辆停稳前不得开车门和上下人员，开关车门不得妨碍其他车辆和行人通行。因此，在本起事故中，蓝色轿车司机负全部责任。这里要提醒一下咱们开车的朋友，首先停车要找个安全地儿，第二就是左右观察要仔细，第三就是车门先开一条缝，那么第四就是确认安全再下车。总之啊，开车无小事，不要因为我们一个小小的疏忽，导致一起严重的事故。我是石家庄交警王斌。深夜，一辆小轿车在城市快速路上行驶时，突然向后溜车，而且引发了交通事故。可肇事司机在接受警方调查时，却口出狂言，不断的胡搅蛮缠。这离奇的事故背后究竟有何隐情？我在现场。2016年1月24日夜，在河北省石家庄市淮安路与富强大街交汇处发生了一起交通事故。交警赶到现场时，发现一辆黑色轿车停在马路中间，在其后方停放着一辆银色小型货车，货车前保险杠受损。从道路环境和两车的位置关系来看，这起事故更像是货车追尾导致的。但当警方询问情况时，货车司机却显得十分无奈。怎么回事？你看，俺走的了，俺离得这个挺远。俺一停，这呼叫到俺这个点了。我停着干嘛？这主路上能停车啊？不是，我没停，他走着，看他这个车不是慢了，慢了你不找刹车啊？你找刹车就得要跑到我们这个点。我说的，我让你开着，让你待会到上了。不仅如此，黑色轿车司机随后的一系列行为，更是让包括货车司机在内的现场群众哭笑不得。我跟我们这修车的打电话，你要500，我给他要400，他非给300不行。他拿这个车，他拿着脚夸夸的在那车上跺。当那个出事以后，他下来说什么？哎呀，说话更横啊！他说他前2天拆架子这个人，现在就是处理这个事儿去了。黑色轿车司机对他人带有恐吓的言语，本就引起了警方的怀疑。而接下来对其进行询问时，警方似乎发现了事故发生的真正原因。喝酒了是吧？没有。这酒是哪来的？当时你看见这个车，他是在这停着了，还是往前走了？他在这个路上红拐，来回拐。哦。你看快撞了，你就停了。哦。然后他就溜过来了，撞你车上了。本儿呢？最后没走。在调查中，交警发现这名黑色轿车司机浑身酒气，醉态百出，不仅不肯向交警提供驾驶证，
反而在现场胡搅蛮缠，百般抵赖。我15天都没吃饭。15天没吃饭还能活下来？你超人呐！ 15天没睡觉，我吃饭。 15天没睡觉也活不下来了。哎呀，还要给我憋呢是吧？我没违法啊。酒驾不违法什么？醉驾得入刑。我没酒驾。就你现在这状态，一验血肯定是醉驾。我绝对不违法，不酒驾。那你现在这是干什么呢？今天晚上怎么喝了还开车啊？我没开车。你没开车谁开的车啊？啊？没开。不是我开车，我没酒驾。我爹躺在床上，我娘精神病。是吧？嗯。就你一个儿子。我就想回家过年去。那你还不好好珍爱自己的生命？啊？你喝这么多酒还开车多危险啊！通过对周围目击群众的调查走访和对事故现场的勘查，再加上黑色轿车司机的言行和浑身散发的酒气，警方基本确定了事故的发生就是由于黑色轿车司机酒后驾驶操作不当导致的。随后，交警将其带到附近的医院进行血样检测。途中，刚刚还心情烦躁、谎话连篇的黑色轿车司机，突然一边吃着水果，一边对交警聊起了自己的过去。这事儿大。可不是这点事儿，我这点事儿也进去了，是吧？那为嘛？不跟你说，我这点事儿也进去。肇事的黑色轿车司机又一次提起的往事，让交警感觉这起事故的背后似乎另有隐情。果然，事后经过调查，交警发现黑色轿车司机叫刘东。在2015年12月28日，刘东曾经驾驶机动车与一辆电动自行车发生碰撞，事故造成电动车驾驶人王女士受伤，抢救无效后死亡。而事发原因竟然也是因为刘东醉驾导致的。当时他血液中酒精含量达到每100毫升266.02毫克。然而就在近1个月后，也就是本起事故当天，刘东刚刚筹钱，并对死者王女士的家人进行了赔付。当晚，刘东竟然又一次醉驾，而这一次他血液中酒精含量高达每100毫升191.89毫克。如今，肇事司机刘东已经被警方依法拘留，等待着他的将是法律公正的审判。因为漠视法律、忽视安全，犯罪嫌疑人刘某醉酒驾驶，制造了夺人性命的惨祸。更令人可恨的是，他竟然没能够幡然悔悟，而是继续藐视法律，践踏法律的底线。他不仅仅要受到道德上的谴责，更要接受法律的审判。